然后那个就是到了24小时过了，过了之后就是就继续喝，继续喝。但没有想到，哎，开始有点闷闷的，心悸了吧？想说已经32小时、33小时、34个小时，对，撑过去吧。然后就很不舒服，最后撑，然后拍完就做我那个影片之后也是啊，那今天就先这样，好，再见这样子。然后就撑完了，那睡一觉之后是会好一些，不过就是拍完这影片没多久之后，然后突然间。心脏超级不舒服，然后那时候刚好跟家人聚在一起，然后我妈就说你怎么了，然后我就说我心脏很不舒服，然后那时候就送急诊，直接送急诊，然后就很不舒服，但急诊也测不出什么东西，然后就那时候只是打点滴让我休息一下，然后让我回去，然后后来再去另外检查，那他就发现是这个二尖瓣脱垂，哇，真是很棒的，对，好，蛋奶哥，你知道我们两个吃饭特快，对，这件事情其实我们都知道对身体很不好，没有办法，很难改，我要那种急性子的，真的没有办法，我们俩每次吃啊便当打开一转头，哎，两个都吃完。我想这种，我常常想说，这样子的生活习惯当然不好了，尤其这样子吃东西，人家讲细嚼慢咽，对，但问题是这个说。当然还好，我们真的没办法，个性太急。有时候你这出去吃那个餐厅，说哎，我们限时2小时，对不对？你就听说怎么那么快，这样哪吃得完？然后大概20分钟，想说我吃完了。所以今天就是来告诉大家哪些坏习惯，对，看似好像没啥，但其实对健康伤害力很强啊。好不好？今天好好听一听哈，请到四位一直伤害自己的朋友，来听听他们怎么说。来，现场小钟。我跟你讲，食特吃糖，喝手摇危害减糖后变瘦变年轻。你食特吃糖？我真的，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吃甜的东西。因为我跟你讲，譬如说你吃甜的巧克力是什么会让你自己开心？它是用最简单获得多巴胺的方式。譬如说多巴胺平常多巴胺，我是专业的，我是可以说的。多巴会怎么才会分泌？然后你可能要运动，运动完之后你会觉得开心，然后多巴才。但是你吃糖，它可以立刻让你有多巴胺的感觉。但是你要记得，永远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哇，糖我跟你讲等于毒啊！因为有时候压力大的时候，我会边追剧边吃那个冰淇淋，我一次可以吃掉2大桶。2桶，太多了吧？而且我不觉得腻，而且手摇杯几乎把它当作开水在喝。那个不行。对对对，我还想说，哎，我吃我稍微不要那么多，我半糖就好。但其实一般的半糖其实就已经甜死了。对，那后来我已经习惯性要吃那么多糖，然后我发觉不对劲的时候是怎么样的吗？就开始。皮肤变得很粗糙，比大象的皮肤还差，有这么夸张？因为大象皮肤是最差的，因为橡皮擦嘛，对不对？知道我有上次。而且大象的脾气是最不好的，橡皮擦嘛。然后真的皮肤变得很差，然后我觉得好像身体出了一些状况，我常常比如说很容易痒，我只要一抓痒的话，就整个就会起疹子。重点是我旁边的朋友，看到我，他说：“哎，小钟，说真的，你看起来真的很老。别说你吃糖会让你平均差不多，你可能假设你30岁，你看起来可能会像40-50岁，加速你老化，你的皮肤不好啊，整个皱纹，整个状态很差。让大家看一下我之前，而且容易胖，没有精神，看一下我之前的照片，那时候糖吃最凶的时候，你来看一下我的照片，大概几岁啊？”那个大概是差不多40出头的时候，怎么看到这个照片？对对对，这是我的肚子，就是肚子，就是真的就有点像尾鱼肚。我突然去走路或干嘛，突然运动一下，不单单会喘，我会动一下，我会突然全身冒冷汗。你是更年期吧？不是，也有更年期，也有更年期。然后天好像突然血糖很低，我想说可能是。糖尿病的前兆，我赶快去 Google 看一下，好像是糖尿病的前兆。因为我有一个朋友跟我类似，他也是每天就是吃冰淇淋吃甜的，他后来就是这，他怎么知道他得到糖尿病？他尿尿或干嘛的话都有蚂蚁了。那我说哇，如果到我这个状况就不对了，那我说不行，我想糖尿病的症状，然后如果戒糖一个月之后会有什么状况？不单单会变年轻，精神会变好，皮肤会变好，整个状态会变得。就是精力充沛，会整个换一个人。那我那时候想说，那刚好就是我想说，趁着戒糖顺便去练身体。哇，想不到我在我差不多50岁的时候，竟然会拥有腹肌。我自己都吓到了。看一下照片，人家是父母，
你是腹肌，我是腹肌，哇，这个做合成的，其实这个 P 图我大概 P 了三天。终于把它批出来，这哪是你呀、啊？对对对，我还发觉，哎、欸，其实我只要戒糖的话，我甚至就是加上一点点的运动，我甚至哎、饮食上呢也不用再不要吃油炸的，其实呢对身体会非常好，而且你每天那个精神气爽的感觉，是我从所未有的、嗯，所以我才觉得糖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东西。所以说，如果你真的从可以今天开始不吃糖的话。我跟你讲，你身体会非常非常的健康。钟哥说的也是啊，虽然小钟哥照片可能是假的，但他说的东西真的是对的，因为是真的。哪个人知道我们会去开同学会？是。然后你不去看，你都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同学每一个有时候大我一岁，或是跟我一样，那怎么会很像我阿姨？很老。后来就研究了一下，才发现你这一集有同学会。你还有下个同学会？常常去开那个同学会的时候，同学的美人尖都已经到后脑勺了。所以我朋友才跟我分析，因为我从小就很讨厌吃糖。哦，所以我不吃甜的，我也不会像钟哥去喝什么手摇饮、冰淇淋都不吃，所以就不会加速老化。对，所以有可能才会看起来比实际年龄稍微年轻个一两岁这样子。对，不止了，不止了，年纪也很多了，很多，好不好？好，来，我们请医师来，李嘉义科啊，李长远李医师。对，其实刚刚小钟哥有说糖像毒药一样，其实很多研究已经告诉我们，你吃糖之后，大脑会有那种上瘾的感觉，让你很兴奋，那不吃你精神就很差，对，所以你就会越吃越多，而且停不下来，所以吃两桶的冰淇淋是非常可能发生的。然后我就分享一个也是我门诊一个戒糖毒的一个案例，他其实只是一个高中生，高一而已，他妈妈带他进来，其实看不出来他年纪有像是儿子跟妈妈的感觉一样，看起来是非常苍老。他皮肤的状况也非常差，因为他从小就有那个异位性皮肤炎，他开始吃糖之后，他那发作的状况就越来越严重，每天一直抓，痒到睡不着这样子。他不知道为什么从国中开始体重就一直不断的增加，他仔细一问才发现，因为他国中读书下课，他学校附近很多手摇饮料店，所以他一定会喝一杯全糖的饮料。全糖，因为我身上只有50块嘛，那买全糖比较划算啊，所以他一定会点全糖的饮料。那这样喝到高中到高一的时候就胖了快10公斤了，然后挺着一个大大的肚子进来。那我帮他检查之后就发现说他有严重的脂肪肝，再就抽血有一些三酸甘油脂的问题，然后再就肝功能也异常，那甚至他那个血糖也稍微有点变化，等于说他没有。到高三，他已经三高就已经很明显了，对，所以这时候我就帮他做一些药跟饮食的处理，帮他减重之后，他那些皮肤的状况获得改善，那再就体重很顺利的减下来。最重要的是戒糖，那戒糖，因为糖我们说它像是一种毒药啊，所以你要戒这个糖，不是说一瞬间把它拿掉，拿掉你一定会受不了。我觉得是循序渐进，慢慢去减下来。比如说他一开始喝全糖的，那么希望他减成半糖，半糖之后减成无糖、微糖，然后再变成无糖，慢慢的减下来。而且我跟他约定说，等于说我喝一罐饮料之后，我要搭配两份的水稀释它，或是无形中让自己增加水分的摄取，去把那个伤害代谢掉这样子。这样减下来之后，他整个精神活力也都改善很多，甚至课业都跟着进步。对，真的集中力。其实我讲减糖啊，大家都来讲糖的危害。对啊。现在新加坡也立法了。对。对不对？他的糖限糖啊，就你停超标的话，他有一些法令。哦。那美国有些州也是啊。它都有限糖了，所以其实这样大家都知道，很多的国家都知道，光这个糖啊造成的那种所谓的三高的问题，造成国家医疗的这方面负担，其实大家都很清楚了，真的，对不对？好，李医师要不要跟我们讲一下糖的危害跟研究？其实有一些国家有做这个研究说，如果这个国家摄取的我们让高果糖、玉米糖是比较多的，你只要摄取增加2%。他糖尿病人口可能会增加20%哦，糖尿病人口增加20%，所以这种哇，特别是那种加工过的玉米淀粉加工成果糖糖浆的东西，在含糖里面最多，或者是像我们冰淇淋里面也会有，巧克力里面也会有，只要这个国家摄取量越多，他糖尿病人口就会跟着增加，所以糖毒是真的非常危险，真的，而且那果糖，你讲的果糖对不对？对，那人没法代谢的，对，说不要代谢更可怕。好了，王医师，糖吃越多，其实会容易造成一些肥胖的问题，然后进一步会增加糖尿病发生的机会。是，可是大家知道新诊断的糖尿病有一些典型的症状，首先就是三个：吃多、喝多、尿多。第四个，体重异常减轻。他生活作息完全都没有，而且甚至是炒不好的。可是为什么会减轻体重？有可能就是新诊断的糖尿病。这个我们在门诊遇到蛮多的。所以当遇到身边的朋友，他没有刻意减重，但是在比如说中年的时候突然体重减轻，可要记得要做血糖方面的检查。可怕，是新诊断糖尿病有可能这样。我就遇到一个大概是婆婆嘛，60几岁，她来的时候就是严重胃食道逆流，每次都觉得火烧心，然后睡也睡不着，喉咙都有异物感。
我帮他做了胃镜下去，就发现他是严重的胃食道逆流。嗯，然后我们如果分四个等级，他已经到第三等级这样子。然后我就说，哎，婆婆你怎么会胃食道逆流那么厉害，吃药效果都不好？这时候他的媳妇就跳出来讲说，啊，我跟你讲了，我妈就有两个坏习惯，我每次叫她改，她都不要。第一个坏习惯就是奶哥刚刚讲的，吃东西吃很快。嗯，他妈妈就是从年轻就是做生意的急性子，对，一直到老，他就没办法改掉这个坏习惯。第二个就是他非常喜欢吃糖，他不是手摇饮，老人家喜欢吃一些龙须糖啊、花生糖，这些其实糖分非常高。他咬得动，让他吃啊。老龟啦，你们大头，对，不能硬啊。我就说，哎，我就跟婆婆解释，因为她说他们跟她讲都不听，然后我就跟婆婆好好讲说，吃东西吃得快，这个为什么对身体有危害？第一个，你吃东西吃太快的时候，一下子食物到胃里面会增加压力，你知道吗？就会增加胃食道逆流的这个危险性。第二个是我们那个保洁中枢啊，是吃完饭后二十分钟才会开始作用，所以当你在二十分钟内很快的吃的时候，你不会觉得饱，你会一直想要吃，这是第二个变胖的原因之一。那再来说，我们二十分钟后保洁中枢开始作用之后，会分泌一些，比如说受体素啊，或胆囊收缩素，可以帮助我们代谢一些糖分这样子。所以说吃东西哈，我真的是要建议民众，如果可以的话，咀嚼大概三十下再吞下去。很难，很难，因为现在的台湾的成年男工作者有三分之二都是属于吃太快这个族群，就是因为难，所以你要不断的提醒病人这样子，这个才是朝健康的路迈进。我咬三十下，哪个都进棚了，是不是？对，录完两集了，出来都变成录完两集了，还不用吞了。没办法，这个就是文明病啊。啊，如果说我跟婆婆说，第二个就是说你糖分吃太多，虽然说你糖尿病如果一直控制不好，长远来讲，其实糖尿病的危害很多啦。其实说像眼睛可能会失明啊，心血管疾病，从脑中风、心脏梗塞啊，甚至最严重，我之前看到病人糖尿病控制不好，脚上的伤口都不会愈合，常常到最后截肢，而且70%大概70%以上洗肾患者都是糖尿病患者。台湾洗肾的超多，洗肾，因为他已经洗了，很多，以后他就是最好的见证。戒糖，彭医师。所以就是爱美的朋友要很小心，因为高糖分的食物除了刚刚说有三高肥胖的问题以外，它也会产生一种叫糖化中产物的东西，会去破坏我们皮肤里面的胶原蛋白，那就会让我们皮肤看起来比较没有弹性啊，长皱纹啊，比较暗沉，这种老化的现象。那另外的话，它跟痘痘还有粉刺的产生也有很大的关系。那像我门诊的话，之前是有一个35岁的年轻的女孩子，但她就是快要结婚，然后满脸的痘痘，然后就找我们治疗。那一般我们知道痘痘的话，其实是可以用 A 酸来治疗，可是吃 A 酸的话就是需要避孕。那她因为已经35岁，她希望赶快怀孕，所以她能够用的药物治疗就很有限。所以我们就去看她生活上可以调整的地方，那结果就发现她会熬夜滑手机啊，而且非常非常喜欢吃糖，那就是各种甜食类的。然后每天的话，她都会喝大概3-4杯的手摇饮。那我们知道手摇饮，对国人的建议的外加精制糖的摄取量大概是30克到50克。可是，一杯珍珠奶茶的话，大概就有62克，那何况他是喝到3-4杯嘛？那因为爱美是一种很大的动力，所以它比我门诊大多数的糖尿病患都还要积极，就是完全的能够断糖，然后持续大概6个月左右。所以他青春痘呢，就是有改善很多嘛。那另外的话，体重也减轻了8公斤，然后去拍那个婚纱照的时候，有很多毛片呢都是不用修图就可以直出的，它就凭空多了数百张美丽的照片，值得，值得。好，我们下个讨论什么？来，玉女了，玉女是我。我来讲那个催眠的时候，发现呢压力其实很大，但我不知道，然后就不知不觉身体就坏了。就是呢，在我我为什么会知道催眠这个东西？是我刚出社会很年轻的时候，我那时候在工作上面遇到张美琪，就是歌手张美琪，然后他当时就说催眠改变他一辈子，因为他本来是一个非常没有安全感的人，他就说哦，他催眠后他整个人就是改变他这整个人生的那个态度，然后他就教我说以后有机会他要去催眠一次，然后反正我这件事都放在心上，然后直到好几年后的有一天，我就闲来没事想说，哎，想到这件事情，不然我去预约好了，就随便找了一个催眠师，然后预约体验，然后结果在那个车上的时候，催眠师先跟我乱聊两句，就是到见面的时候先乱聊两句，我就说哦，我最近升官加薪，然后我就人生就是非常的顺遂，然后我本来就是一个很乐天很开朗的人，就没什么烦恼，对，所以就是想说也没事，就无聊来体验看一看。然后他就说，一个人有多大的阳光面，就会有多大的阴暗面。哎呦，所以有人这样说，一个人有多爱你，就会有多恨你。
就心想说，是不是我来就是来疗愈你，才要就是来帮我先帮我预设这个，然后反正就开始催眠，然后就躺着，全程都有意识，就闭着眼睛，然后他就还说，好，你现在看到什么？我说我在爬梯子，然后你现在看到什么？哦，我现在走到了一个白色的空间里面，然后我好像看到一个人，但他又不见了。他说好，那我们再看一下，你还看到什么？他说哦，我看到旁边我的左胸左边有一个好像晋级的巨人，一个很赤裸的，就是没有皮肤的，只有肌肉的胸膛。就刚刚钟哥那张照片，你也是，你也觉得是我梦，似曾相识，似曾相识。我在你梦中有遗留了些什么吗？对，然后一个转场。然后就到了我当时住的一房一厅的套房里，然后那套房里面有个镜子，然后催眠师就说，那你现在觉得镜子，那看到镜子里面有什么？我就说镜子里面有一个我，另外一个我。然后他说他在干嘛？他说他看着我说，你好可怜，你好累哦，你好可怜。然后我就爆哭，闭着眼睛然后爆哭。然后他就说，那你觉得他想干嘛？他说，我就说他想要抱抱我。然后说那我们走过去给他抱。催眠师就说我们走过去给他抱。然后我就走过去，然后他就伸出半个身体，从镜子里面伸出半，超像鬼片，哇，伸出半个身体，然后就抱着我说，你好可怜哦，你好累，你真的好可怜哦。然后后面的旅程就是在我的这个套房里面出现各式各样我很爱的人，然后有些已经没有在我生活中，就是前男友之类的，然后有些都还在一起生活的人，然后他们就用各式各样魔鬼的方式，最可怕的方式在里面，然后我就像在里面打怪一样，一个一个去跟他们说，别拜托你不要再过来了，什么这样子，很可怕，就对，人家在里面被鬼追。然后里面最可怕的那一只呢，长得超像伏地魔，是最大只，然后它只有在我套房里面出现，就是所有的鬼都在我的客厅，然后只有那个是在我的房间。然后我就一直求他说，因为他在张牙舞爪嘛，我说拜托你可不可以冷静下来，你可不可以安静，你可不可以冷静下来，我就一直求他，他就从一个很大很大伏地魔缩缩缩缩缩缩到变成一只很小很小只的坐在床边。然后催眠师就问我说，你觉得他是谁？然后我就想了一下，我就爆哭说，是我妈妈。但是我要讲一件事情是，其实我跟我妈感情超级好。哎，那怎么会这样？对，所以我当下你知道那个现实跟潜意识的玉女在崩溃啊，所以它是你最大的压力来源。对，真的吓烂。反正后来就是催眠师一直引导我，就我走进镜子里面，然后去跟那个我还有我从小到大抱着的娃娃一起弹钢琴，然后我才感觉到说，哦，我感觉到一股暖流上来。然后催眠师才说，你要把这个感觉赶快收进你的心里，如果未来你有害怕或是没有安全感的时候，你把这个感觉拿出来，因为它是爱你自己的感觉。然后就是这个催眠旅程结束后，大概应该才一个小时，可我觉得我经历了一生。然后我后来回去上班的时候，大概有我一回去我就打算离职了。我那时候不是说我才刚升官加薪，然后就一帆风顺，然后我那时候就知道我如果再不离职我一定会活不下去，我就打算离职。可是我在离职前那段期间，我同事都觉得我中邪，因为我突然间变得很安静。有一天就有同事说，你被可以好像休息了不，就是他觉得我中邪了。对，但其实我那时候只是觉得我要重新把我整个人打掉重练。然后后来我就选择离职，然后用接案的方式全部控制我自己的时间，然后我就学很多东西，然后去两年前开始玩户，就是进入 outdoor 圈，就是玩户外。所以我现在这么黑是这两年晒的，不然我两年前是超就是白雪公主。对，可我是整个人复活了，很棒。那我想要问妈妈那一 part 是怎么回事？对，妈妈那一 part 就是我觉得是我从小太乖了。就是听妈妈的，听妈妈的话，但是然后他可能会有很多要求，我就为了省麻烦，就包括职场上也是，那长官有给我很多要求，我都为了省麻烦顺他顺着。所以其实你是不开心的，我不开心，但我其实在当时职场上面，我有个主管就有称赞过一件事，就说就是玉女你真的是一个很乖的小孩，都没有脾气。我后来才知道这句话有多可怕，他就把你整个盖住了，对，压着你。其实人都在压抑自己，所以我常常讲，你不开心、不爽、不喜欢，说不出来就说不出来。奶哥就是很直。是啊，奶哥他讨厌你，他一定会让你知道。他不演的。整个演艺圈最不会有忧郁症的，真的。身心灵多健康。吃饭吃他催眠我
倒反过来我催眠。心理师，心理师。好，我们一般在临床上，其实我们容易看到的，可能就是有一些人他的性格啦，他们比较以目标导向，或者是完美主义的人，他们比较容易进入这种有压力而不自知的状态。那像刚刚玉女分享那个状态，就还蛮有可能是，哎，他有意无意间就是接受了他妈妈对他的一些看法，或一些目标，或一些价值感，啊，那有意无意间就会让自己进入一种好像过度努力。然后很认真在从事自己的生活，那到最后那种身心灵的状态，有可能就进入一种耗竭的状态了。那可能在那个当下，可能自己没有自觉到。那像我临床上也有遇过，像曾经有过一个先生是太太带来的，那太太把他带来的时候，就觉得他的先生怪怪的，那说不上哪里怪，就会觉得，哎，这个先生怎么好像以前还蛮有活力的，对工作充满热情，对生活很有热情，可是突然之间好像就熄火了。他每天有点像行尸走肉一样，就这样子上班打卡，然后下班打卡，然后回家又坐在那边，也没有什么跟家里的人互动。那晚上睡觉又睡不好，常常半夜要爬起来这样走来走去，那就怪怪的。那最后我们去了解之后，会发现，哎，他心里面好像其实也是累积了蛮多的压力，因为他对他的人生一直有一种理想的蓝图，好像觉得人生应该要怎么过，或怎么样的活，或者有什么样的成就，才是一个很棒的人。可他却发现自己好像到40岁才发现自己离他自己那个理想蓝图好远好远。那就进入一种好像我努力了也不一定会得到，可是不努力又不行，然后就是反复在这里面打转，那其实还蛮辛苦的啦。我在跟他谈的时候，我引导他一个小小的技巧，就让他发现其实我们的生活，其实不管我们遇到什么样的不顺利或者是不幸的事情，我们只要把这些不顺利或不幸的事情接受它，但是我们再帮自己加上一个不过，就好像我这个月业绩下滑，不过我这个月因为在我努力的过程里面，让我学习到很多去拉业绩的技巧，像这些方式，让我们自己的心情就会好过一点。所以我们例如像是运动，或者是一些正念的练习，也会对我们有帮助。像我们最常见，如果压力太大，我们会肩颈酸痛啊，很不舒服嘛。那运动的话，可以帮助我们可以对于自己的身体的掌握度是更好的。那另外一个正念练习，就是帮助我们可以更理解自己的感觉，那可以更贴近自己的状态，那以一个不批判的角度，然后来理解自己。所以刚刚那个医师说到吃饭吃可以嚼30下，那其实也算是正念练习里面会用的一个过程。因为我们吃饭吃30下的时候，在这个过程中，你可以去思考，哎，我今天吃了什么东西？这个东西是什么味道？我对这个东西有什么感觉？那甚至有人还会带入一种感恩的概念里面，哎，我吃了这口饭要感恩什么之类的。那像这样的状态，其实让我们的状态会有一些改变。我这一辈子都不可能，真的，我觉得。正念很重要，对啦，正念要转念，任何的事情你都要往好处去想，真的都要有个正念，正能量，正能量去那个，你每天起床，你就告诉哇，你真的很幸福，你真的很开心，很开心，对，那其实你每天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心情，连接每一天，你面对的人事物，我觉得你要个正能量的话，真的。就像我一样，很多事情都会有迎刃而解。因为其实讲到压力，我是牡羊座，其实也是给人家感觉就是啊，你就是很正面的人啊，你很阳光啊，你应该压没有什么压力啊，天塌下来你都会觉得还好而已，牡羊座就冲出来了嘛。有一次其实是在购物台，那因为其实我担任购物专家那段时间，其实已经有大概7-8年，至少是7-8年。我其实总长大概是12年，可是我已经做了7-8年，对我来讲，购物台的工作超级老鸟。其实你知道，看到镜头开，我们其实就亢奋了。即使前一天可能只睡1-2小时，其实也都无差。那时候其实我没有意识到自己压力有多大。是厂商跟我讲，他说：“玉瑾，你很紧张吗？”我说为什么要紧张？你们家东西我卖过不知道几次了，为什么要紧张？他说你看你自己的脚。我说我脚怎么了？因为我就大概类似穿这种凉鞋。他说我的脚趾头是弓起来的。他说你在讲话的时候脚趾头是弓起来的。然后我就在想说奇怪你怎么会这样问我？我说不会啊。然后嘴巴还在讲不会啊不会啊。但后来其实真的就开车回家的时候，我才意识到那一阵子我有多累。因为那时候其实我一边拍戏，一边赶购物台，偶尔可能还有通告。然后你知道那个购物台都是 live 播出，那每分每秒其实都是业绩要好，那个其实真的都是有 live 也不能重来。对，但那个压力其实就是诸多的压力，厂商的压力，制作的压力，然后包含你下一个节目的压力，
或者是我要到哪里去赶通告的那个时间压力，因为他那直接线就看得到，就你今天现在卖目前有没有线进来，对对，线很差的话，那个压力就整个上来了。其实那个 live 的时间，或者是下一个通告正在催你的时候，他预警你到哪里了，然后你刚好又碰到塞车，你知道那个一个人开车那个压力真的会爆表。后来才发现，原来真的是那一段时间。自己真的睡眠不足，然后在时间的压力之下，其实身体不自觉会告诉你，没错，就是你一直压抑都不觉得，对，像那玉女一样，真的，彭医师，彭医师。我之前是认识一个大概40几岁的业务，那他平常个性就是比较丁钉型的，那工作表现很干练，但是他自从升任主管职以后呢，他就连续几个月他体重都莫名的减轻，所以他就担心自己会是不是得了某种癌症，然后就来我们医院做全套的高阶健检，可是那个检验报告看起来又没什么，都是正常的嘛。然后问起来的话，才知道他这几个月呢，其实吃也吃不下，然后睡也睡不好。那白天的时候他就觉得容易焦躁不安。那拿一个很简单的报告呢，他都要看很好多遍才会了解他的意思是什么，而且他就觉得说他这样子工作表现也不如他其他的同事啊，然后就觉得心情比较沮丧，然后做很多事情都没有动力。那所以他听他讲这些下来呢，我们就觉得说他可能是已经有忧郁症的情况。他就像刚刚玉女说的一样，就是他个性是乐观啊积极的这种，他就觉得自己怎么可能会得到忧郁症呢？对，但是我们就说因为他其实是一个比较求好心切的人，然后在转换他这种工作上的职务的时候，本来就是需要一点调适的时间，那所以他可以去找我们专业的心理咨商，然后或者是说也可以吃一些简单的药物。那后来他吃了大概几个礼拜的药以后，情绪就有改善，然后我们也是在诊间的话就带他做一些简单的放松啊正念的练习，然后教他像深蹲啊弹力带这种简单的运动技巧，他现在的状况就蛮稳定的。嗯，真的好，我们现在看还有什么，还有绿眼镜，那个实测36小时不睡觉，心脏不舒服挂急诊。你实测怎么都这么健康，拿自己的健康开玩笑啊！你下次会给我做一个健康的啊？其实来讲，我们 YouTube 就是要这个，就是噱头要大，对对对对。那我今天有带一点影片，先来看一下，24小时。睡觉，没错，今天是6月11号礼拜四，那我们24小时不睡觉，早上7点到6月12号礼拜五的早上7点。24 hours later， 现在是6月12号早上7点01了。大家会看得到这个很重的黑眼圈吗 ？Oh my god， 我已经24小时没有睡觉了，现在那个光打过来我都睁不太开。那我要来讲心得，那我现在就是有点不知道，脑袋有点转不太过来，真的是一整天经过24小时，然后呢，脑袋真的会越来越就是迟钝。今天的心得就是不要轻易上次。对，我一开始就是先挑战第一次24小时，是24小时一天，对对对，24小时睡觉。那是第一次挑战，那这一次其实还好，因为我24小时还好，对对对，这次还好。那等下会有第二次比较严重，因为第24小时一开始有这个想法是想说，因为之前高中也是办活动嘛，然后常常都一两天不睡觉啊。那大学也是读那个戏剧系，每天排练到很晚，回家还是要剪片什么的，那一天可能睡个3-4个小时都已经习惯了。那我想说，那我来挑战一下这个24小时不睡觉。那我就第一次这个挑战，还蛮 OK 的，前面大概。15小时、16小时就是很正常啊，然后还可以工作啊、吃东西啊。那到后面大概4-5个小时，就稍微累一点，那就开始用这个看影片啊，就是放松的方式，让自己就是不要那么累。那第一次24小时挑战成功，我就觉得那没什么问题，而且流量也蛮好的，有几10万的人观看。那我想说，大家是不是？那我们这种心态就是，24小时看那个，就会快乐开心的，对。那是不是36小时也有人看你？你36小时怎么撑过去？36小时是因为我悬崖那个什么彻底，不，因为那时候我有参加一个比赛，然后呢我就拿冠军，拿到一大堆那个提神饮料，然后想说那既然24小时没问题，我36小时是不是来喝个提神饮料可以撑过去，让自己不睡？对对对，然后我就是一开始就狂喝嘛，一直喝，然后前面也都一样，还可以工作，还可以开台直播，那。能量都还可以很足，直播的时候还是可以这样。其实来讲是可以这样。健康偶像模仿一下。好，其实模仿的不是很像。你干嘛揭穿他啦？好，然后那个就是到了24小时过了，
过了之后就是就继续喝继续喝，但没有想到哎、欸、开始有点闷闷的，心悸了吧，想说已经三十四个小时、啊、对，撑过去吧，然后就很不舒服，最后撑，然后拍完就做我那个影片之后也是啊，然后那今天就先这样，好再见这样子，然后就撑完了，那睡一觉之后是会好一些，不过就是拍完这影片没多久之后，然后突然间心脏超级不舒服，然后那时候刚好跟家人聚在一起，然后我妈就说你怎么了，然后我就说我心脏很不舒服，然后那时候就送急诊，直接送急诊，然后就很不舒服，但急诊也测不出什么东西，然后就那时候只是打点滴让我休息一下，然后让我回去，然后后来再去另外检查，那他就发现是这个二尖瓣脱垂，然后医生有说就是可能是熬夜啊，或者是平常作息不正常太长期导致这样的状况，然后我就被医生还有被我爸妈直接痛骂一顿，搞不好会心肌梗塞，所以那时候是后来有医生有稍微开药，所以也不太敢，现在就不太敢，就是就只要有一点点不舒服我就赶快去睡觉，以前还会硬撑，现在就直接去睡觉，你年轻，对，年轻就麻烦了，要装支架，我跟你讲，来李医师，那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你每天熬夜啊，其实会对身体有很大的影响。其实熬的不是你的自由，是你的健康，而且你是拿你的生命在熬夜哦。像我们刚才有提到，就是绿眼睛有说心脏不舒服，那我先讲心血管好了。其实熬夜你只要到36个小时，你身体的那个发炎指标就会大幅度的上升，你身体进入一个像在着火燃烧一种慢性发炎的状态。那这长时间下来，血管就容易发炎阻塞，就会造成一些心血管的疾病。那像癌症也是一样，你如果细胞、你的器官都在发炎，你很容易就得到这个癌症的问题。那刚才也提到，就是像自律神经的状况，就是我们人要维持这个身体的运作，需要神经来帮忙。那我们白天的时候会需要工作、需要挑战，所以交感神经会比较强一点，让你可以心跳比较快啊，比较活力这种感觉。晚上其实副交感会比较强，那以后进入一个休息的状态。那为什么有些人会越熬夜精神越好呢？就是因为他晚上的时候交感神经还是很兴奋，那你就会越熬精神越好，但白天的时候好像又快没电的感觉，所以自律神经也会失调。那至于失智跟记忆力的变差，其实各位观众不要想说自己年轻就不会有这种问题，因为我们大脑其实需要睡眠来帮助我们去清除一些会让自己失智或是记忆变差的一些淘蛋白，所以他们就像记忆小偷一样，你需要睡眠才能去把它清除掉，所以你如果每天都熬夜不睡觉的话，这毒素就容易累积在大脑里面，可能很年轻的时候就会有失智的问题哦。那另外就是易胖体质跟糖尿病可以放在一起看。刚才那个王医师有提到，就是我们吃东西会刺激一些我们身体肠道分泌一些荷尔蒙，其实根据我们的食欲跟我们的饱足感都有关系。那研究就告诉我们，你只要每天睡眠时间小于6个小时，你一些饱足感的一些荷尔蒙就变得很低，那就是你会分泌一些像饥饿素，会刺激你去找东西来吃，所以有些熬夜的时候会一直吃东西，隔天又吃一些很高的量的食物，其实就是因为荷尔蒙已经失调了，再加上你的血糖可能会不稳定，长期下来就会得到一个糖尿病的问题。那其实我分享一个案例，她是一个30岁的妈妈，那她在怀孕的时候其实体重没有太明显的增加，但是她在生完小孩之后一年胖了12公斤。那这时候问题怎么来？因为她白天早上7点就要起床送小孩去保姆家，然后自己就赶着去上班，下班之后去接小孩，下课之后把小孩处理好完做完家事，可能到他晚上11、12点的时候他就终于有自己的时间了，这时候要做什么？他就开始滑手机，开始追剧。那我们追剧不可能只追一部啊，我一直追一部两部一直追下去，慢慢的他就开始到2、3点才睡觉，而且追剧的时候要配什么？当然是会配一点宵夜来吃，体重就开始慢慢变重。那前半年好像身体还 OK， 但后来他觉得白天的精神就变得很差，甚至老板跟他说你这个案子怎么还没做好，他就完全忘记这些案子要做什么样的内容，所以开会都会想要睡觉。终于到有一天他下班回家之后，他忘记接他小孩，他自己就回到家了，整个记忆力也受到一个很大的影响，他觉得这样不行，要好好调整一下自己的身体这样子。那在我门诊我当然就是帮他做一些饮食上的调整，再帮他补充一些帮助我们睡眠的一些营养素，像镁离子啊、维生素 D， 那请他戒除这个宵夜的习惯，然后改变他饮食之后，其实他的那个睡眠状况也改善蛮多的。那后来他成功的就是体重也有减轻下来，所以这熬夜对我们身体影响真的是非常非常大，就千万不要轻易尝试36个小时不要睡觉，错，不然怎么会有美容觉？对，其实喝那个提神饮料反而更不好，对不对？对，当然更不好啊，对啊，你是等于说跟上帝借时间啊，对啊，像我以前就曾经拍过戏。那时候我没有拍过戏啊，对，我拍过戏，收视率不好吗？收视率很烂。更差，因为拍戏才说哇，我这辈子我再也不要拍，因为只要熬夜，其实真的要啦，对，一熬就是熬3个月，真的。然后重点是，我台词又记不下来，然后导演又给我压力，然后我就整个会乱掉，
那时候我压力大到呢，我的脸开始长那个痘痘，一般是青春痘那种小的痘痘就算了，它是那种压力痘，顶啊顶啊，那是顶啊，大颗的那一种。就是一般来讲，你大概你的痘痘大概顶多大概三五天一个礼拜就会消掉，嗯，它是在那个地方一个月。哎呦，我差点都变沈玉琳了。然后我很紧张，我赶快去看那个皮肤科，他就给我打那个痘痘针，他说你这不打消不掉，它里面是那个类固醇消炎的，消炎的，他那个才慢慢才有办法去消掉。对，所以说那时候压力，然后整个很躁郁。比如说我们在拍一拍嘛，又 NG， 那个摄影师不讲话，他是这样，哎，对，这很真的，老人你压力会更大。对，然后对，那摄影师给你压力，又跟他讲。你那还好，那个导演在那看模拟的。对呀，哎，看，真的有这样子，我很恐惧。你在哭我也，对对，就是这样子。真的，天哪，那个压力真的压力山大，真的比山还要大，那个压得你抬不起头，你知道吗？哦，那个压力，所以我才发出哇。我再也不要演戏，因为我那一阵子不管是整个身体的状况，或者是整个记忆力也是很差，有时候该记得的事情都会忘记，该上的通告，甚至还时间还会记错，所以我就发觉哇，这个拍戏真的是我真的，所以你知道我以前为什么会从演戏转到主持？对啊，这也是其中有很大的。那你男主角应该，哎呀，没什么难，没人敢骂，我们有过程啊，对，有过程啊。对啊，是不是很可怕，钱赚到命都没有。没有，王医师，对啊，就像刚才大家各位分享的，熬夜其实对身体的危害真的蛮多的。对，我有一个病人，他就本身是艺术家嘛，他就喜欢熬夜。为什么？因为他觉得晚上的时候夜深人静，他灵感最好。嗯，所以他常常的时候就是在晚上的时候，他就会创作最多的作品这样子。可他年轻的时候可能症状还不明显，可是到四十岁的时候身体就开始出状况。首先就是精神不济，怎么睡都睡不饱。胃食道逆流怎么吃药都吃不好，这样子他就来看我，是因为他就觉得精神很差，然后人好像蜡黄，我就帮他抽血，发现他肝指数真的有比别人高2到3倍这样，再抽血发现他有 B 型肝炎，我就警告他说，哎，你要小心哦，如果你现在是 B 型肝炎，代表说你肝的体质已经不好了，你再有一些坏的生活习惯的话，你很容易就会进入肝硬化跟肝癌的这个恶性循环。对，然后我就分析他的生活作息，就发现他几乎都是4-5点睡，一般人的睡眠一天大概7个小时，但除了睡的时间要够之外，其实睡的时间点也很重要。对，最重要的时间点是在几点知道吗？是11点到3点之间。是，对，因为融入中医的概念，11点到1点其实是胆经在运行的时间，1点到3点是肝经在运行的时间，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是养肝最好的时间，所以如果你这个时间没有睡觉，你后面再睡，你会要花更多的时间才补得回来，这样子。所以我都跟我的病人讲说，如果说你真的有被迫工作量没办法做完，我宁愿你早点睡，但是早点起来再完成你的工作。大家只要知道把这个睡觉时间做调整，睡觉时间是固定的，量是固定的话，其实还是对你的整体的精神啊身体还是会有帮助的。其实刚刚真的讲到熬夜，讲到拍戏，我就曾经接到一个那个8点档，然后那时候其实真的就是晚上我就去梳化，然后他就跟我讲说那个7点来定妆，然后说哦好，7点定妆，那了不起就想说应该隔几天才会拍嘛，我说没有，12点进棚，我说7点定妆，12点进棚，你的角色都写好。对，然后角色写好，12点进棚之后，然后隔天一大早我8点的早班要出去外景，哇，那时候真的就直接在摄影棚里面睡觉，大概就差不多2个小时，然后2个小时就是在，因为他们可能对就稍微眯一下，因为他们可能早上拍晚上要播，所以那种on档的压力真的超级大，而且我发现就是你一熬夜，你不但记性变很差，然后再来就是你的精神状况也会变很差。那时候我就在想说，哇，那怎么办？应该这个年纪开始要有一点保养。那时候其实在跟医生朋友在聊，他就问我说，哎呀，你有没有吃鱼油？我说，哎，鱼油有，我自己本身是购物专家，当然也会稍微看一下。但前一阵子呢，我就真的看到了台湾熊岁欧巴桑，陈美凤，美凤姐她有一个鱼油，然后后来真的我在吃的时候，我后来才发现原来这一家的鱼油这么的厉害，我今天有特别带来现场，带来了这个姐，我跟你说，我婆婆苏丽佳每个月打电话叫我帮她订，每个月真的，我跟你说这是真的好东西。然后呢，为什么我真的觉得它很棒的地方是在于，因为它每一年它要经过非常严格的检验报告，那它的检验它不是只有一年哦，它是连续几年，
然后就是通过了那个检验报告，而且那个检验不是只有那种什么几十万这样，没有，他检验费用都是上千万。哇！然后再来，他的原料是来自于德国的大厂。嗯嗯。然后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哎，那我有啊，我平常都有去买鱼油啊，我都吃那种很大颗的啊，那种什么大卖场啊，或者是我到美国，我可能去买那种很大颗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看它的那个，它的胶囊好透，它就是小小一颗。而且它其实很好吞咽，所以对于很多人就是想说那种太大颗的那种感觉，好像吞下去要好几罐水的那种，它其实是非常方便。然后再来，因为它特别得到了食品界的奥斯卡，几乎可以讲是奥斯卡奖的特级金奖，而且连续拿了三年。哇！那为什么它可以连续拿三年呢？是因为它有一个非常厉害的技术叫做 RTG。然后很多人在讲说 RTG 是什么？是它的萃取的一个技巧。那因为其实他们家的鱼油的 Omega 3其实是检验报告出来是高达84%，甚至84%以上，对，以上到97.7%。所以其实它是非常非常高规格的高浓度，非常高。对，那很多人会吃鱼油，就说：“哎啊，我担心吼那个鱼的来源，对，是不是大型鱼会有重金属残留？他们家的其实是深海的小鱼，所以其实在吃的部分其实是很安心的。然后再来，很多人不敢吃，是因为觉得它好大颗，吞咽不好，或者说啊，那我干脆把它咬破好了。咬破有的很腥，有那个鱼腥味。那小钟哥。你咬破了，其实我刚刚已经咬破了，是清香的，香的那种感觉，对对对，我要咬破看看，这到底有没有？对，它其实是清香的，真的有腥味，我的脸色表情就会很挣扎。好好好好，我是不做作的，我懂我懂，对你咬破，哎，是不是还好？你确定在咬？有，它咬了，它咬了，嘣一声，可以再吃一颗吗？一天刚好两颗，差不多。反而有那个真的有那个鱼的那个香气，是哦，这个好哎，有点像橄榄油的感觉，想沾一点面包，对对对对对，口味很棒，是也没有到沾面包，来来点面包哦，再吃一颗，再吃一颗哦，一天两颗哦，一天两颗啊，过量其实也没有，这个很香哎，哇，而且真的你发现就是你当你有长时间在吃鱼油的补充，你会发现你的精神状况会变很好，嗯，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保健啦，那对我来讲其实不是只有我在吃，对，像我老公常出差飞来飞去，我是说你这鱼油你就带，一定要。然后甚至于刚刚有讲，因为它其实小小颗，对，连小朋友，其实我们家小朋友，我现在差，因为他差不多11岁嘛，然后我讲说他也可以吃，真的，对，我觉得真的吃鱼油帮助很大，是，谢谢姐，我要开始给我儿子吃，一定要，对呀，这一定要，一定要，彭医师，彭医师，彭医师。现在我们人人都习惯这种高糖高油的那种饮食呢，是很容易影响我们的代谢能力。那尤其台湾呢，外食的比例已经高达70%，所以就容易使得我们身体里面的好油，特别是 omega 3的比例呢过低。那一般来说，我们 omega 3呢是一种必需脂肪酸，也就是说它对我们身体是必须的，但是我们没有办法自行的合成，必须要透过外界的食物来摄取。那在鱼油里面呢， omega 3的比例就很高。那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些成分，像是 EPA 或者是 DHA， 就可以调节我们的生理机能。那以 EPA 来说的话，它是可以促进我们的循环，所以像是肥胖的啊、外食族啊，或者是一些银发族这种高风险群呢，就很适合来补充。那 DHA 的部分的话，它是我们婴幼儿很重要的营养素，所以像是哺乳的妇女或者是怀孕的妇女呢，也很适合来补充。那至于很多市面上的鱼油，我们到底要怎么挑选的话，我会建议可以看大概三个面向。那首先的话就是浓度的部分，那之前有一个研究呢，它是拿总剂量相同的鱼油来比较，就是发现呢高于80%以上的鱼油，它的效果还是会比低浓度的鱼油来得好。那再来的话就是鱼油现在依照它萃取的方式有分成三种，就是一开始的 TG 型，然后后来的 EE 型，然后还有最新的 RTG 型。那 RTG 型的吸收率又更高。那最后像是新鲜度这种品质方面的话，我觉得就可以看这个鱼油是不是有通过国内外一些鱼油相关的认证。那比方说如果是国际上的话，就有 IFOS， 就是国际鱼油认证。那像刚刚那个玉琴带来这个鱼油的话，其实以前也有病人问过，所以那个时候我去查的话是发现那的确是 RTG 型的高浓度鱼油，然后在 IFOS 他们的官网上面呢，他有说他每一项检验的项目都有合格，所以我想品质是有通过认证的。那至于食用的时间上来说的话，那鱼油一般来说，因为它是一种脂溶性的营养素，所以如果能够搭配含脂肪的食物一起吃的话，那它的吸收效率会更好，
对，在网络上看一个有趣的广告，就是说呢，明明是同样的一排字，但是呢，只要改变顺序，意思就会差很多。当然了，我们来聊聊。来聊聊聊，来来来。哎呦，不可随处小便。来哥，请更改，把它变成什么样的第二种不同的意思？小便可，哎。小便可随处，对对，啊这啊这不就没有了？对啊，对不对？你要换，不随处可小便，不随处就是可小便，对，不用随处啊。哦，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可以？你们觉得？有没有可不可以弄一个比较有趣的？不可随处，不可随处小便，改变一下。怎么看都是那个意思啊！我就要讲不随处可小便嘛，这样改一个，可随处不小便。有没有让你没有？我觉得你们都被小便制约哦，因为觉得这一行字就把这个小，把它大小跟便把它分开吗？好，那我来揭晓一下，答案就是可以改成小处不可随便。哎呦，哦，不是，你要讲的比较难听啊！你骂制作人，你要干嘛讲那么文艺？小处不可随便，小处不可随便，有很多小地方不可随便。从警语变成大道理耶，我们要回去教育一下。这个意思，小便不随处可。这个也不错。你们三句话，小便不随处。可算了啦，不要一直要小便啊，一定要小便，好吧。今天就是这样文字的艺术啊，但是呢，就是因为日常习惯造成很多顺序步骤都会得到不一样的结果。当然当然是。好了，那我们今天要看看到底哪些是真的，哪些是假的，好不好？第一个就是甜点吃对的时间负担小，那你会选择饭前吃甜点还是饭后吃甜点？来哦，举牌。一般这个，我家应该这辈子都是这样吃的呀。还有第一个，饭后吃甜点，这很简单的基本逻辑啊。这样子颠覆了我们一生。你是故意要标新立异是？不是，人家就喜欢饭前。那奶哥你是哪个？当然是饭后啊，饭后甜点啊。那我是什么？你知道吗？中立。我不爱吃甜食。我也不爱吃啊，那总是会吃啊。对啊。那我们今天讲的问题针对问题啊，你干嘛？好啦，那个永烈，我其实。我本身也是不太爱吃甜食的，甜食，对对对对对，我会选饿的原因就是因为一般以我们传统的概念来讲，不是去餐厅吃完饭最后都饭后甜点啊，是饭后甜点的嘛，蛋糕正常啊，对啊，你餐厅吃饭后甜点，在家的话其实就是吃饭后水果嘛，也都是甜点类的啊。可是说真的，我其实从小我在我爸妈家。我们家是不太吃。你在你爸妈家？对，因为现在搬出来住了啦。哦。对，现在长大了。讲话逻辑。小时候。小时候。你不是就在你爸妈家长大的吗？这个就是中文的奥妙。然后反正小时候跟爸妈住在一起嘛，那我们所有的兄弟姐妹啊，跟我爸妈，其实我们不太吃甜食的。嗯。但是逢年过节，亲朋好友不是都会送一些那种礼物嘛，甜食。光中秋节都快甜死你了。对啊，什么蛋卷啊，什么这些的。我跟你讲，那个在我们家放到过期都不会有人去吃。但这个就造就说，我好像就是没有整个身体好像不太能去接受去吃甜食。然后一直到我现在，因为我现在有在主持美食节目嘛，是，对对对，在主持，那所以没有办法，一定会去吃到甜食。然后在前几年的时候啊，我发现呢，我只要一吃甜食，奇怪了，我就有点心绞痛。哦，这么严重？每次吃，每次都这样子哦。然后尤其晚上要睡觉之前，因为我是习惯就是会喝一点点小酒的人再去睡。然后我发现我吃甜食但酗喝酒，没有酗酒，一点点，对，小酌小酌这样子。不是，他不是点到酗酒，他好像是老人家，你知道吗？睡前一小杯高粱，不是，这是对我们自己的一种就是小确幸，一点仪式感嘛，犒赏自己一下这样。我后来发现，哎，那阵子我只要喝甜酒。或者是白酒，或者是香槟，我那天晚上睡觉啊，一定会心绞痛到起来，而且是很痛，痛到我真的快受不了那一种。然后那阵子我就觉得喝太多吗？还不简单。没有，我那时候没有想说是喝太多，我只想说是不是心脏有毛病。我想完蛋了，我还想那时候我才刚结婚，第一个小孩子刚出生，房子也才刚买而已，我老婆小孩怎么办？我老婆有办法一个人缴房贷吗？我那时候好担心，我就开始很多那种想好远哦，老婆改嫁就好了。
刚结婚，不行啊，有病之后万一想后路，想后路，有病还是要看医生，不要那么负面。你就戒酒就好了。没有没有，那时候我想说心脏应该是出了问题，后来我就去看那个心脏科，那看完之后。还做了很多那种精密的检查，我就看一家还不保险，我还看了两家，最后两家出来的那个报告都是说我的心脏没事，后来我就觉得有点奇怪，后来发现是脑子有问题，还是叫假酒的问题，是不是心脏？我爱我爱，没有啦，我后来是有一天在就滑手机，我就看到那个网络的新闻，他有讲。他想说，很多人会把这个胃食道逆流的火烧心误以为是心绞痛，所以我在想说，那时候我就联想说，奇怪，我会不会是胃食道逆流？后来我就跑去看那个肠胃科，然后肠胃科的医生就，反正就是跟我讲说，那有可能就是你本身是不能吃甜食的，你试试看，你不要去吃甜食。然后他也开了一些就是胃食道逆流的药给我，我后来就发现那一阵子甜食跟比较偏甜的酒不喝，哎，发现哎就好了，就是胃食道逆流的问题造成你觉得是心绞痛，其实不是，对对对对对对。See Holly， 是是是，哇！如果我吃甜食会胃食道逆流或是心绞痛，我完全没办法想象，因为我是一个非常非常喜欢吃甜食的人，就是我觉得甜食好像对我来说比正餐还要重要。我还记得之前有一次，就是有那种冰淇淋店，他们有买大送大的活动，然后那个时候刚好。你身边也没有朋友，家里可能其他人也都还在上班，我都想说不行，我不能错过这个买大送大，我一定要去买，我就去买了以后把它当一个午餐，自己一个人嗑掉了两份，然后我记得当天晚上大概到晚餐时间的时候，我嘴巴就冒出了一个像弹珠大小一样的黑色的血泡，就是黑色，但是它虽然不影响美观，也不会痛，但是说实话，你舌头这样碰到一下，它超肿的，你就会很紧张嘛。然后我就上网查了很多资料，发现这个血泡好像可能是火气太大，或者是口腔有一些摩擦等等的造成的，大概过一两天就消掉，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太爱吃甜的才造成的。我说问问看医生们。所以你今天还没有确诊？今天还没哎，我应该确诊了蚂蚁疹吧？没问题，你今天来就来对了，对好不好？是，黄医生，来，而且是肝胆肠胃科，医生黄医师，王医师。好，我先把大家公布答案，我觉得答案是。对，是吧？哈，饭后，饭后吃啊。那我是先回答一下永烈他的症状嘛，他就是我们蛮常从心脏科转来，真的有的人比较严重的胃食道逆流症状，就是火烧心、胸闷都有可能。啊，有的真的很严重的话，真的以为心肌梗塞就去看心脏科。其实当然蛮多，因为我们那个胃食道逆流比例还是比较多啦，所以很多人就是胃食道逆流的问题。其实甜食哦。不是我们人体必须一定要吃的这样啊，对，而且甜食它其实很多就含糖分啊，跟精致淀粉，其实吃多了哈，就会对身体造成负担，比如说肥胖啊、糖尿病啊，或一些三高的风险，你会随着你的吃的量越来越多，会增加身体的负担这样子。那为什么我们要讨论这个议题呢？因为吃甜食就可以让人家有幸福感嘛，哎，这是有研究的，因为我们吃甜食之后呢，就会增加我们的血清素的分泌，血清素号称什么？幸福荷尔蒙。没有血清素的时候呢，就进入到脑里面，就那里有瞬间有幸福的感觉。所以为什么西欧你会想要吃甜？我觉得也是一个体会，就是人体的作用机转就是这样子啊。可是你要想哦，当你有获得这个幸福的同时，身体也是同样增加了负担。那么如果真的还是要吃的时候，我觉得当然就是吃到比较对的时间点，也许饭后吃是比较 bad choice。为什么呢？因为平常我们在吃东西之后，其实多少都会吃进一些淀粉、蛋白质啊，或者是膳食纤维，一些菜都有膳食纤维。这些营养素呢，可以延缓我们的胃的排空，那我们比较有饱足感。啊，再来就是说可以增加我们肠泌素的分泌。肠泌素是什么？肠泌素就可以抑制我们的食欲。总括来讲，当我们吃进了蛋白质跟膳食纤维，正常吃完之后呢，有这些胃的排空减缓，然后肠泌素的分泌，我们就会。食欲就会下降，比较不会想要吃东西。这时候你再去吃甜食，你可以满足你的口欲，又可以控制个量，就不用一直跟自己的意志力在对抗这样子。对啊，那我这边举一个病人啊，她就是40岁的女性嘛，她才165公分哦，可她就90公斤哦，她的那个 BMI 就算起来就是接近到要严重度的肥胖这样子。然后她就来看我，就是因为她的觉得很累，然后觉得说是不是肝出了问题，我帮她抽血，就发现她肝指数 GPT 90几耶。对啊，我们正常人才30哦，然后我就帮他做了很多检查，B 型肝炎超音波啊，
就发现他都没有这些问题，所以我帮他诊断是脂肪性肝炎这样子。嗯，然后我就要跟他喂教，因为我们帮他诊断出来，接下来就是要教他怎么治疗嘛。第一步当然就是生活作息跟饮食的调整，我就跟他讲说，他的饮食就是要少吃多运动，吃的部分就是淀粉类啊、主餐类啊，可能就是尽量少吃，油脂类少吃。他马上就回我说，我都吃很少啊，我饭都几乎都不吃哎、欸，我很多肥胖的面都这样讲，他说吃很少，但是都会胖一点。那我们就是要严格，就永远一样，我们要去严格说他少到底是少多少，他酒喝的少到底是少多少，喝五天而已啊，对啊。那我就问他，他就说他正常真的吃很少，可是他就一定要吃甜食。因为甜食就是跟西后里就是它的舒压的来源这样子，所以它可以不吃正餐不吃饭，可是它一定要吃甜食。那我就跟他说，你如果真的有心想要改善你的脂肪肝跟脂肪性肝炎的话，第一个就是要把饮食做调整。所以我建议他第一个要先回复到他，反倒是建议他三餐都要吃均衡饮食，但是量可以做控制，比如说蔬菜肉啊，一些优质蛋白质还是要吃，但是把他的吃甜食的时间移到饭后吃。但是他就真的有觉得说他吃甜食的量真的有比较少，那因为他精致淀粉跟糖分摄取的少，时间久下来他的体重是真的有慢慢的控制下来。但是我还有搭配一些减重的药物啊，或是运动上去之后，他体重从90降到70 ，BMI 接近正常之后，他的肝指数就真的就正常了。好厉害，真的哎！这个其实现在不管什么包装媒体、新闻杂志，平常大家都讲都要减糖减糖，对不对？那叫精致淀粉少吃的，对，好吧，好像就已经日常生活都有了。就是讲归讲啊，病人就是你讲你的，我做我的，常常都是这样啊，都知道嘛，但不关我的事。因为我有一次在看门诊，一个女大学生来看皮肤科嘛，啊，她头很痒，一直抓，她都雪花片片，头皮都是红的，然后嘴巴还口角炎，因为我看就大概有个底了哈。那我们除了开药之外，生活一定要喂教。她是她爸爸陪她来的，她就问我说：“啊，医生，那我什么注意事项？”我说：“那也饮食不要重口味。”说：“我没有吃重口味。”我说：“那你甜的不要吃太多。”哇，他爸爸在旁边说：“对对对，他超爱吃甜的。”其实家长都在等这一刻哈，就说要赶快，医生你跟他讲不要吃那么甜哈。那为什么我会猜他喜欢吃甜的？因为其实各位你知道，我们头皮的那个发炎就是。甜就是那个发炎的这个等于是助燃器啊。那再来，其实很多人不知道，我们口角的时候会裂嘛，啊，台语叫臭脆感。可是其实哦，很多人他甜食吃太多的时候，他会消耗掉我们的维他命 B 啊，尤其是 B2，那其实会让我们发炎更厉害。所以我一猜就知道，其实有时候都用感应的，你知道吗？我说哇，这个你一定是喜欢吃甜的。我说不要吃那么多甜的啊。然后呢，喂教一下之外呢，我们开药给他，有洗的，有点的，然后有擦的。其实医生只能帮病人一部分，后面就要靠他自己去调整。所以其实还是建议大家，我觉得如果真的你改不掉，我就是喜欢吃甜的，怎么办？好，病人就跟我讲说，蔡司你也吃很甜啊。好，我说没有，我们可以吃比较天然一点的，譬如说你改不掉嘛，那你不要去吃那个蛋糕啊。像我刚刚那个病人，一次是可以克掉那个生日蛋糕一半哦，你们两个可以 PK 一下，那个就不行，因为真的是太可怕了。那如果真的你要一时之间叫他不要吃，他觉得人生是黑白的，所以我就跟他说，那没关系，那你先。抹一黑马后，我们来喝个绿豆薏仁汤啊，至少有你有一个饱足感，然后有一个替代的东西，你就不会觉得人生那么痛苦啊。然后我有时候会开玩笑说，人生很长，你不是只活18年，然后他们就会觉得说，好像日子比较可以过啦。所以甜食的部分呢，慢慢把它减下来，其实对很多皮肤病是有帮助的。嗯，哎，那我想请问一下，那如果是水果嘞，水果它的副作用吃多也是跟甜食一样吗？其实台湾水果太厉害了，有的超甜，超甜，所以然后你就营养。老师就讲，那个分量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常跟病人讲说可以吃，然后以前没有讲分量，那病人就是西瓜有没有？对，你知道西瓜大西瓜直接大的话，你可以把它切一切放在碗里面，一碗是一份，那一天最多就是2个拳头或者2碗。那香蕉要特别注意，香蕉是中型香蕉，一根就等于2份，所以如果你今天有吃香蕉的话，一整天的量就结束了。是啊，一根香蕉就结束，就是2份。就今天你的甜食就结束了，对，今天甜点或是水。对啊，然后蛋糕换成绿豆薏仁汤，活着干嘛？不是，台湾是水果王国，我们不能一直在讲这个啊，少吃水果，需要多吃水果，好不好？对 对, 對，你这样讲会被果农攻击的。要适量，牙科医师来，牙科医师除了就是肠胃病或是皮肤科的疾病之外，口腔的话部分也是受到甜食部分影响也是很大。我自己临床上也是遇过很多年轻女性啊，就像 Holy 一样，可能穿着很漂亮、很艳丽、很华丽的出场，到诊间之后一张开嘴巴就满嘴都是食物，然后我就傻了说啊，你刚刚怎么不先去刷刷牙再看牙齿？我觉得基本上这是一个礼貌了。那我当然还是会跟他喂教，所以其实不只是平常刷牙很重要，吃完东西就要刷牙，甚至戴完矫正器之后啊，那个刷牙的
清洁上会需要更注意啦，因为毕竟戴上矫正器之后更容易卡更多的菜渣或者食物，然后清洁上会更花时间。来，接下来我们看还有什么状况啊？好，洗澡顺序错的话，你皮肤会变差哦。我会选择顺序啊，一先洗脸再洗头，还是先洗头再洗脸？我觉得答案应该是二，但我是一耶。我是中立，我都不是。哦，看心情，不洗脸不洗头，我都不是洗这两个部位哦。只洗，不是因为我们女生像这样录完影回家，我不是要先卸妆？对啊，对啊。因为我如果先这样洗头，我脸会很可怕。是啊，一定是卸完妆、洗完脸，对不对？所以我的答案是一。你看，男生跟女生就是不一样。觉得好像是由上而下，就是脏水让它顺势流下来，先洗头，头洗完之后就换脸嘛。在脖子啊，你们是不是小时候家境真的不好？是不是？对，我们小时候家里都还没有光，你知道吗？我们读书的时候还去敲别人隔壁家的墙壁嘞，凿壁借光。对，阿朱，你是感觉很省水耶，跟我一样。我们一定都是女生回家第一件事就是先卸妆，然后你头可甚至可能今天都不用洗，然後所以你是一，那你有酒糟？有，我其实酒糟已经好几年了，然后我就是。我脸会红红的，脸啊，不是鼻子而已啊。对，我就是要靠很重的，也不用说很重的妆，就是我要把妆，我底妆打得特别仔细。而且啊，因为酒糟肌的我的肤温还会比较高，所以即便底妆打得漂漂亮亮的，过没多久我的底妆还会融化。所以我的底妆真的是，只要能够画好我的底妆，这个化妆师就是真功夫，就可以出道当大师了。但其实啊，我觉得女生除了我们化妆很要维持漂漂亮亮很辛苦之外，还要维持身材，当女人真的很累。那你看嘛，脸可以靠化妆，可是身材你如果不能少吃，你就只好多动啊。我现在真的是很努力在健身啦。那除了健身之外，年纪大了之后新陈代谢就不好，所以你就要去靠泡三温暖呐、啊，盐盘浴，我一次都是30堂、50堂的这样买。可是问题是呢，在我们顾好身材的同时，我们去泡三温暖跟盐盘浴，它那个很高温的地方，虽然你爆汗了，但是你皮肤又毁了。对，所以我就觉得皮肤跟身材，如果在酒糟肌、玫瑰斑的人的状况之下，真的很难兼顾。哎，没办法，要在荧光幕前那不要讲难。对不对？你也是靠这个赚钱，你就放飞自我了啦，是是胖就胖了啦，完全不可以说，哎，韩竹最近脸比较圆。你听听一些家境不好朋友，心情会好一点。但我是觉得就是。卫生习惯真的要好一点啦，因为我像我以前我的卫生习惯其实真的不是太好，比如说一条浴巾，然后我用完之后，我可能两三个礼拜，甚至长达有时候长达一个月，我都不会拿来洗，因为我会觉得说，哎，用完之后，因为家里的浴室它是有暖风机的嘛，我想说，哎，那就是把它挂在那边，然后暖风机，对，它就会干啦，这样就 OK 啊，没什么问题啊。可是那一阵子环境不错啊。还有暖风机，对，后来是存了蛮久的钱才整买的，对，经济能力比较好。然后后来那一阵子啊，我就发现，哎，就身体常常很痒，然后会痒到就是有时候半夜睡觉起啊还在痒，会一直抓，然后对，然后睡不着，然后身体啊仔细看啊，很多人那种小疹子，有些小疹子甚至还有那种小小的水泡，一抠还会破，还会流水的那一种。可是我觉得身体痒就算了，有时候。你看，我们男生最重要的就是改编，就是改编，改编，就我的这一副好兄弟这样子，他有时候也会痒，对，然后仔细看，有时候也会长一些小疹子哦，也是有。我觉得那有时候男生卫生状况太差，有时候男生人家如果有小虫子就可以，这真的离谱。有时候男生啊，这种地方痒啊，其实在家的话，其实没有人嘛，你可以放肆的抓，那是 OK 的。可是有时候人多的时候怎么办？就没有办法，你就只能，你知道吗？趁大家不注意的时候，手插口袋转，你就耍帅，有没有？对，趁大家不注意的时候，赶快碰个两下，就很尴尬，很烦。我就去看那个皮肤科，然后皮肤科医师就跟我讲，就是说，因为台湾的天气其实比较潮湿，所以家里啊，就是像床，然后或者是枕头，如果说可以晒太阳或多洗的话，就尽量要做这个动作，它就比较不会有尘螨啊或长霉菌在里面。我想说，那该不会是我浴巾的关系吧？因为我想说，我的浴巾的话，好像也从来没有晒过太阳，就暖风机当吹吹而已。会不会其实没有吹干，里面有很多的那种，因为潮湿的关系，有霉菌什么的。然后后来那时候我们家就刚好新买了一台的烘干机，后来家境又变好了，又买有钱买烘干机，对，烘干机了，就买一台烘衣机。后来从那时候啊，我就开始每天我只要用完之后，我一定会去洗，然后跟烘。然后甚至啊，我只要就是洗完澡出来之后，擦干全身完之后，
我还会拿吹风机，就是把我们该吹的吹干，对 对, 對，把它吹干一点。然后后来我就发现，哎、欸，我做了这几个动作之后，身上就再也没有起疹子了，对。再也不用在人家面前耍帅了，就是卫生习惯的问题，对不对？是啊，正确的洗头，这个是洗澡顺序什么？蔡医师来解答、嗯，这个大家都很想要知道哈、嗯。然后我们是建议大家先洗脸再洗头，好，非常重要哦。其实刚刚韩叔讲的没有错、嗯，尤其是女生我们会上妆，对。其实我建议大家一回家就赶快卸妆，赶快洗脸、嗯。那再来你再去洗头啊、洗澡啊，这些都 OK。可如果你今天颠倒，你是先洗头，各位，那彩妆流下来哦，流到哪脏到哪，或甚至是你头上。这样的水流到脸上，这个就是很不 OK。像很多敏感肌肤的，如果他如果这样子的动作颠倒的话，他脸会超痒的。那讲到说，其实保养的顺序也很重要。比较常见有一个蛮好玩的事情，就是说我有一些朋友嘛，他们有一些创意的行为，但是呢用错地方了，他就是比较偷懒。大家有时候保养会偷懒，他就说有一天就很得意的跟我讲说啊，我去露营，我觉得很麻烦，我就是把我的那个保湿跟这个防晒混在一起，然后求，然后在脸上再。他说：“哦，蔡医师好方便哦。欸”其实不建议大家这么做，因为防晒量可能上面写 SPF 50，然后你这样子弄的话，可能在脸上根本就没有25，连25都不到。好，那你就是涂心酸的。所以建议大家，先涂好保湿，然后稍微吸收干了以后，你再涂你的防晒，然后量才会足够、嗯。那像。防晒也是很多男生不喜欢嘛，哈，比如说家境不好的就不喜欢。钱都拿去买那个，钱都拿去买烘干的了，哈。那我之前刚好有一天门诊遇到一个阿伯，很可爱，他是一个50几岁阿伯，那他就是去骑重机。那一天出门的时候啊，男生没有在涂防晒的，这太不闷了。我是要骑重机的嘛，哈，他骑，可是那一天刚好早上本来没什么太阳，后来太阳慢慢变大，他骑一两个钟头又发现怪怪的，好像皮肤有点刺刺痒痒，他有点嗨啊。好像是有点要晒伤的感觉，好，那他还蛮厉害，他有随身携带防晒哦，他要把那罐防晒拿起来补，他觉得可以逆转，就是晒伤了涂下防晒可以逆转，殊不知那个防晒一涂上去，他糟糕了，超刺超痒，直接中午就杀到门诊来，好，因为其实当你在皮肤在发炎的时候，你已经晒伤的时候，如果你这时候再涂防晒，你只会更刺痛，好，所以正确的，如果你已经晒伤的话。第一步当然就是你可以用一些湿的毛巾稍微镇静舒缓，那如果有一些没有香料的芦荟是可以使用，可是你不要大范围，如果说你涂有不舒服马上就停止、啊、最重要其实晒伤大家不知道其实是要吃药，如果严重的晒伤已经甚至起水泡，我们是要吃一些抗发炎的药，而不是急着去涂什么东西，有时候没涂没事，涂了整个就是很不舒服，反而是那个更严重这样子、嗯、了解。那除了刚才医师说发炎要吃药以外，我其实也很推荐，就是如果你有发炎的症状啊， Omega 3很重要。 Omega 3主要是存在于奇亚籽或是深海鱼油或是坚果里面，它可以帮助抗发炎，所以例如说如果你有长大痘痘或者说像刚提到的晒伤，就代表已经有发炎问题，一定要记得吃 Omega 3。那再来就是维生素 B， 我们一般会以为 B 是增强我们的体力，对不对？其实 B 群也可以减少毛囊发炎，所以如果你有毛囊发炎的症状， B 群记得也要吃。那再来就是植化素，女生一定要记得吃植化素。植化素就是我们在水果啊或是蔬菜里面很多颜色的，这个叫植化素，它是可以帮助抗氧化，例如说像是彩椒啊、紫高丽菜或者是绿花野菜这一类的，可以帮助抗氧化、抗发炎，吃了比较不会就是看起来显老。那再来就是维生素 E， 它是可以帮助抗氧化、抗发炎，主要就是在酪梨还有坚果里面。那还有很重要一个是益生菌，我们一般会以为说益生菌是帮助固肠胃嘛，那其实我们肠胃道的好菌多了，你皮肤自然也会好，所以好菌跟坏菌的平衡，好菌多于坏菌是很重要的。那平常就可以多吃优酪乳啊、优格啊，或是泡菜，或者是像日本人都会吃的纳豆，里面都是有好的益生菌。那再来就是锌，锌对皮肤的修复是很有帮助的，所以例如说像我们刚刚有提到的晒伤啊，或者说长痘痘、破皮这一些，吃锌也很重要，它可以帮助我们的伤口修复。那平常可以从牛肉啊、南瓜子或者是说牡蛎里面可以吃得到。那再来是维生素 A， 我们一般以为维生素 A 是顾眼睛，对不对？其实维生素 A 它对我们的黏膜修复也是有帮助的，所以如果皮肤有一些黏膜的受伤受损，吃维生素 A 很重要，里面包括了像是番茄啊、红椒啊、菠菜里面都有。那再来最后就是维生素 C，维生素 C 大家都耳熟能详，知道是可以帮助抗氧化，那它还有一个功能是可以帮助我们的胶原蛋白合成，
所以呢，餐后吃水果，维生素 C 就可以帮助你的这一餐里面胶原蛋白合成。嗯，好了，重要，大家要多补充这些。果农的心态挺好。来，下一个还有什么呢？好的，洁牙顺序呢，用反。反而会蛀牙哦。请问你会先刷牙再用牙线，还是先用牙线再刷牙？这个很简单嘛。哎，有用一的。不是，因为是从大面积的开始，然后再清小细节啊。打扫不也是这样吗？不是，哎，哪个我没有？不是，因为你要先把残渣弄掉，把缝里面的残渣弄掉，再用牙去牙膏啊这样去清洁。搞不好是我，对，我们两个会不会讲的这样，然后他对？我告诉你，今天这题对的话，我一定跟他反驳。那个张医师，你自己好好保重，好不好？这题待会谁打的？对，张医师哈，来 ，C Holly， 来 Holly，C Holly。哎，你也是跟韩族一样，大套其实很容易会卡到非常多的。其实用牙线的话，会非常难清掉的，像金针菇之类的那些，就是要用。对我来说，就是很多卡住的残渣是要用。你为什么没有喜欢吃金针菇呢？就吃火锅一定会吃到啊，就还有很多什么苋菜啊之类，就是很容易卡一些，不太容易清掉，所以我每次都会用牙刷先把所有大面积卡到的所有东西都先刷掉以后，然后我再用牙线。但我用完牙线比较好清。我用完牙线以后，我还在考虑我要不要再刷一次牙。对啊，就是我自己是这样。啊、所以干嘛不先用牙线？那是你对你自己没有信心，就是你怎么清都清不干净。先刷后剃，先剃后刷都一样，好不好？没错。嗯，张医师，请解答。你再举一看看。我举，答案是二。当然是，当然要先用牙线。先用牙线，基本逻辑嘛，对。我们要听大哥的话才是对的。听大哥的话。那基本上根据其实过去的学者研究啊，应该是先使用牙线，再使用牙刷，就是这样子的清洁效率是比较高的。那当然，我觉得像是 Holly 的那个情况是例外啦，因为他如果是。带了矫正器的部分啊，因为很多的大的残渣，像是无论是大片的叶菜类啊，或是金针菇这些很难缠的，理论上应该是先把那些大的部分先把它移除掉，然后再进行牙线的清洁，再刷牙刷这样子。嗯，对。那除了这些之外，其实很多临床上我们遇到很多家长问的问题啊，包含说，哎，那到底是不是要用漱口水完，是不是就不用刷牙了？这个部分也是错误的观念。对，因为基本上我们会蛀牙的原因是因为。牙齿上面累积的牙菌斑啊，造成累积太久之后，它会造成牙齿表面脱钙，然后再形成蛀牙。那其实漱口水是没有办法移除掉那个很粘着、附着、很粘的那些表面上面的牙菌斑，我们都得靠牙刷的部分物理性的把它移除掉。那在使用含氟漱口水之后，是在增加它一层保护力。那其实临床上还有另外一个例子，是我自己常常遇到，就是有些阿伯，可能60岁的阿伯，他非常担心自己有牙周病，甚至是蛀牙的情况，那他刷的。非常非常认真，他可能一刷刷牙，可能刷个20-30分钟，对，都非常久。刷20-30分钟，因为他很担心他会蛀牙。这么闲吗？电影都演一半了。比如说阿北他们都比较清闲嘛，退休之后比较清闲。对，那他们每次一来休营啊，他们每次张开嘴巴的时候想，哎，这刷的感觉比我还要干净，跟模型一样。常常会发现他们其实齿颈部的地方，就是牙肉跟牙齿交界的地方，常常被他们刷的太认真了，反而会造成刷号。所以通常我们还在提醒，请他们就是次数多一点，可是力道轻一点，才不会造成牙齿的刷号。是。刚刚讲到这个牙齿的清洁，其实对身体其实健康是很重要，也包含到肠胃道了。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我们消化道的最开口的地方，其实就是牙齿这个地方。对。所以如果没有好好清洁的话，其实也会造成肠胃道的问题啦。然后我这边就是有举一个例子啊，我一个病人来看我，其实就是说他口臭，古人就觉得说，哎。口臭就是你肝不太好嘛，火气大啊，肝不好、啊、就来看我们肠胃科。口臭的部分，我们大概是分成三大部分可以来讨论。第一个，它的牙齿哈，如果没有做清洁牙干净，它可能会产生牙周病啊，或龋齿，或是严重的牙龈发炎。它其实这个问题也会造成它嘴巴的那嘴巴比较臭，而且会有一种硫化物的味道，这样，像温泉那种硫化物的感觉。真的。对啊，第二个部分我们就把它归类在疾病类了。那像我这个病来看，我就可能就是像。比如说啦，你闻起来可能有这个臭鸡蛋的味道，我们可能就会不会有可能有胃溃疡的问题？对啊，它可能有鱼腥味，哎，那会不会有这个肝的问题？对啊，有的是比如说酸苹果啊，可能是肾脏功能不好，甚至有的他洗肾的病人，可能他嘴巴就会呼出来，就有一种可能是像是尿骚或者是阿摩尼亚的味道这样。然后之前电视上有人讲啊，如果说你有比较严重的唾液腺结石，有没有？然后呼出来的气也是那种很臭的味道这样，这些是跟疾病有关系的啦。
然后还有一些人鼻窦炎，呼起来的气也会比较臭，这样是说跟口臭有关系。第三种就是也是蛮我在门诊也是蛮常见，有人就是我他吃起来嘴巴就是苦苦的、臭臭的，那有可能就是可能是心因性的，心因性可能说压力大啊、紧张啊，或睡眠不好，比较会有这种心因性的口臭。那像我这个病人，他就是中就是来看我就说口臭嘛，然后他就说要检查肝嘛，我就帮他做了一些肝的检查，包含抽血啊、超音波检查，发现肝指数都正常，超音波也没有异常这样子。然后我就问他说，他有跟我提到说，他除了这个口臭之外，他有提到他蛮常容易拉肚子的，而且胃口也不太好，下一步我就问他的嘴巴的问题，因为其实蛮长一部分会被他忽略的，就嘴巴一打开，他就严重的这个牙龈发炎，他的牙龈都很肿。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这样吃东西不会很痛吗？他说就会不舒服啊，他就是每次吃东西都有，甚至有时候牙齿还会流血，你知道吗？那我就说你这个肠胃炎很有可能是跟你的牙周或牙龈发炎有关系，因为我们牙龈的细菌有时候如果你没有经过适当的处理，它也会顺着你的消化道进到你的肠道里面，也会有可能会造成肠胃道腹泻的症状这样子。那我就提醒他，那这家人马上就附和说啊，对啊，他就是这样子啊。人家每天刷牙，一天刷三次，再三天刷一次这样子，那当然会牙周病啊。我说对，那你这个习惯真的要改，因为其实真的很严重的牙齿的发炎，不只是影响到肠胃道，真的有的还会影响到心内膜炎啊，或者甚至脑内的细菌有可能跑到脑面，更严重的问题都有可能。所以我就是一定要家人说，你督促他一定要去牙科，借由那个专业的牙科医师给他，比如说药物啊，或者是正确的刷牙的概念，他真的这样子刷了，真的也是大概刷了三个月到半年，他的牙齿真的才会比较好。然后所以他的牙齿改善之后，他的这个食欲啊，还有他肠胃道问题，其实都慢慢在改善这样。所以我觉得牙齿清洁对肠胃道的健康也是很重要的。真的，讲到那个肝，我一直很想要讲，我真的是苦主，因为我们右边，我们诊所右边是胡椒锅，我诊所啦，我诊所右边是胡椒锅，不是他。然后我诊所左边卖胡椒锅就算了，我左边是那个转角是卖臭豆腐，臭豆腐，我没骗你。然后卖臭豆腐还有卖那个面线、大肠、鹅阿米刷，拜托来看医生之前你要吃可以去刷个牙。然后每个病人，我跟你讲，戴口罩的时候还好，然后你知道疫情口罩拿起来，医生我要看皮肤病，然后我就啊又是臭豆腐，你吃几碗？然后没有吃臭豆腐还好，吃那个大肠、鹅阿米刷，你知道吗？还加大蒜，加满，然后我就要忍受，然后说被跨兜里，然后有时候他在拖东西，还会靠近我们近一点，哦，味道超浓的。后来我就想说，我就放了一个芳香剂嘛，哦，没有用，没有用，真的没有用。所以拜托各位，你真的要吃可以，你看完医生再去吃。他开到12点，你知道吗？开到12点，所以看完再去吃。医生没有到12点，就看完再去吃，我觉得会比较好。还是我默默拿一个口罩给他，他应该知道什么意思。好辛苦，来，我们最后讨论什么呢？好的，脂溶性维生素吃对时间才有效哦。那你会选择空腹吃早上，还是饭后一小时再吃？为脂溶性，脂溶性哦，脂溶性那对啊，不就是？哎呦，这位北北，只有你少吃还中意哦，对啊，被我们霸凌。你看看，因为这个就是告诉你们，你们都会选二，你懂吗？真的、哦？你看看嘛，等一下看看谁揭晓，你自己好不好？对啊，对啊，对啊，就像买毒瘾就对了。有，那你有在吃？我跟我老婆都有吃 B 群的习惯，然后可是因为我跟她吃的牌子其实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她有她喜欢吃的牌子，我有喜欢吃的牌子。有一次哦，我就。因为我的 B 群吃完了嘛，然后我就想说，哎，他的 B 群也都还在，啊，不然的话就吃他的嘛，你们省点钱嘛。后来那阵子啊，我都吃他的 B 群，然后吃着，我那阵子不知道为什么，我嘴巴很严重的铁锈味，那阵子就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那难道是家里的水不干净？因为我们家是算是比较老大厦。所以那个我怕那个什么水管啊、管线啊老旧什么的，那我就去换一台新的那种净水器，那看会不会好一点。哎，换了也没用哦，就是他越来加进去，他今天是来炫富，你知道吗？一个故事增加一个家电哦。净水器是老婆的嫁妆，这样可以吗？他节目最后会公布他住哪里？对，听新一计划。没有啦，没有。就便宜的净水器，就换了那台便宜的净水器，后来还是没有用。我都习惯就是吃完早餐之后，顺便去吃一个那个 B 群，我都是饭后吃这样子。后来那天就是刚好放假，跟老婆在家，她煮早餐，两个吃完早餐完之后，好，然后那就来吃那个 B 群，我就去拿那罐 B 群，她的，我就正要吃而已。后来我就说，你在干嘛？你不能吃我说为什么不能吃？她说。那可是他每次月事来的时候在吃补铁的，
对，而且是女性专用的，是补铁的。可是问题，因为我跟你讲，因为他那一罐呢、啊，他是从日本的药妆店买的，所以上面写的都是日文，谁看得懂啊？然后他们吃那种补铁的，都是一小粒一小粒，跟那个他们那个 B 群一小粒一小粒白色的那个牌子很像，所以我以为那个也是 B 群。后来我吃了差不多已经快一个月了，然后从头到尾一直吃错。所以你现在月经？所以你月经顺？后来去前柜唱歌都可以飙高音了。对，整个坐月子都补回来了。没有啦，我后来就停了，真的我就停差不多。停经了。停经停了到两三天，后来那个味道就很快，就慢慢慢慢就消失了，就正常。对啊，所以吃到老婆的 B 群加铁吧，因为大部分女生的 B 群会 B 加铁，然后男生的 B 群会 B 加锌，所以如果你吃到女生的B 加铁有可能会有一点那个铁锈味。那这一题我来公布一下答案好了。好。但奶哥刚讲一五六。你也有这一天呐、啊，奶哥。奶哥不跟女生计较，所以没关系，还是可以解释。如果是张医师，就是是他最后一次来。再讲一点哦。答案是二哦，因为脂溶性营养素我们会建议饭后吃，因为我们在这一餐里面可能会吃到一些油脂，那饭后吃可以帮助吸收。但是奶哥的一我还是可以解释一下，最近欧洲这边有一个新的概念，他们反而是说像鱼油这种脂溶性的，他们的概念是说你可以把鱼油饭前吃，饭前吃的话好的油先进去，然后你如果再吃到不好的油就可以综合或者说让它吸收的更好，那是新的观念。我也是看到欧洲这个报道感到什么时候？所以我通常都会跟大家说、啊，如果以后你有时候要吃那种炸物啊，或者咸酥鸡，你可以就是搭配鱼油去吃，因为炸物的油是不好的油。真的吗？真的真的。然后你再搭配鱼油或者比较好的这种油脂橄榄油的话，就可以去抵消，至少可以帮助代谢。那再来的话，像 B 群的部分，我通常会建议是饭后吃，因为我们在吃的这一餐里面的食物里面。B 群它算是辅酶嘛，辅助消化的、所以就是会建议饭后吃，可以帮助这个食物的消化吸收。那特别是有的 B 群，你如果闻起来它是有那个味道比较重的这一种，有的人饭前吃他会觉得胃比较不舒服，所以如果你肠胃道比较敏感的话，确实如果你空腹吃 B 群会容易胃胀气或者是不舒服或者想吐都是有可能，这都是临床上我会遇到的症状。那像现在有一些 B 群它是那种食物来源的 B 群，那一种饭前吃反而就比较不会不舒服，但是我还是会建议饭后吃是最安全的。像我这边就有一个案例啊，我之前有一个那个来看诊的个案，他平常都不吃早餐，然后他都空腹喝黑咖啡，喝完黑咖啡就吃 B 群，然后他长期维持这样的生活15年，他大概50几岁，然后现在有严重的胃溃疡，所以我是建议大家不要空腹吃 B 群以外，也不要空腹喝黑咖啡，因为长期下来真的会让你的胃比较容易受伤。我们现在可以问一下肝胆肠胃科医师，15年，对啊对啊，因为我们女生就是甜食嘛，男生就是咖啡嘛，然后大家通常都是这种生活习惯，有时候就是伴随他的生活作息是比较紧张的，他可能是因为中午比较匆忙，所以他就是用咖啡来解决，生活紧张再加上咖啡，或者他平常以后再吃一些辣椒的习惯，这时候都会加重他的这个胃酸的分泌增加，如果胃上压力大的时候，保护机制下降，胃酸增加就容易造成溃疡的产生，这样子，对，很可怕。蔡医师，我这边讲一下呢，维他命 C 哦，大家讲到维生素 C 就是讲到美白啊，就会直接画上等号。那江湖就有一个传言，就是说，假如你吃了维他命 C 出去晒太阳，你会更黑。我觉得这是错的，好，这用膝盖想也知道错的啊。你吃不吃，你出去晒太阳都会变黑啊。对啊，然后它不是让你变黑黑啊，它反而是保护你，因为 C 就是抗氧化。那可是如果你今天是哇，蔡医师，我的手好黑，我的脸好黑，好，那你可以站在这边，你就会变白，因为它很黑嘛。那你如果想要借着吃维他命 C 来让你局部的皮肤变白，其实我告诉各位，真的有点辛苦。因为我们吃下去的维他命 C 肠胃道吸收送到皮肤只有 7%， 所以非常非常的少，因为还要分其他器官啊，所以如果你今天是想要脸美白或者手美白或者什么，你直接擦涂的维他命 C 效果还比较好。那我前阵子刚好遇到一个这个女生20出头岁哈，那骑车骑太快出车祸，然后被撞到，她雷残嘛。那大家知道雷残会怎么样？留疤。所以她2个月前受伤，伤口就好了，可是那个留下来那个乳头的那个疤变很黑。她很害怕，狂吃维他命 C， 上面写说1天1颗，她吃3颗，然后吃好多瓶，吃2个月之后怎么觉得还是没有变白？所以她就到我门诊，我一看，我看那个疤超黑又凸，像蚯蚓一样。
我说你做了哪一些事情，他就把前面的事情告诉我。我说啊，也不是吃开心的。好，为什么吃开心呢？其实各位，如果车祸的疤变黑，我们基本上就是擦美白的药膏在局部就好。所以其实如果有遇到类似的状况，应该要先问皮肤科医师啦。好，啊，你一直吃一直吃，可能没有帮助之外，荷包又破洞，然后那个疤还是黑的，哦，这样得不偿失。嗯，好了，讲到这个，那我们来听听韩主。对。因为刚才蔡医师讲到美白，我很有感，因为女生都想要追求美白嘛。嗯。那一直以来，大家不是都很喜欢去日本买各种药啊、各种保养品吗？那大家也都知道，去日本买什么？第一个买感冒药，第二个买消化药，第三个呢？我其实以前曾经听过坊间传说，有一个超级厉害的美白丸，吃完了你就是全身从头从脸这样白到全身。我想这种好东西。当然一定要啊！于是我就去扫了3-5万回来，想说我给他连吃3-5个月一定变白。结果吃下来之后发现，哎，真的是有变白哦。可是我已经连续2个月月经没来，我想，嗯，莫非太严是那个吗？没有，我也没怀孕。那我们自己脑补一下，想说一定是我工作压力太大，好险，好险，对对，安全的，但一定是我工作压力太大，所以我那个没来，没关系，再等一下就来了。就到第3个月月经来了，但是只有3天，而且滴滴答答的血量变得很少。我想莫非我早更提早更年期30几岁不至于吧。然后后来我才发现可能是我天天都有在吃那个美白丸，那因为是日本买回来的，我们看不懂上面的那个字嘛，就像你吃到老婆的 B 群一样。后来我才知道，请教医师知道里面有传明酸。那其实传明酸虽然可以有效帮女生帮身体美白，对吧？营养师跟皮肤科医师，但是呢，它就是会有一个副作用，就是会让女生的月经变得比较乱，有可能乱经，有可能不来，或是来的滴滴答答，或是一个月来2次。那我觉得对女生来说，你只要那个月事不顺啊，你皮肤再白，你心情都不好。所以我就把这个美白丸给停了。但是我们对青春美丽的追求还是必须追求下去啊，对不对？那像刚刚营养师就有说，其实呢，益生菌可以帮助我们调整这个代谢，帮我们代谢变好嘛。所以我就觉得，像我属于是这种工作很忙碌，而且三餐不固定的人，其实呢，我就是应该要好好的吃益生菌，可以来帮助我调整体质。于是呢，我就听到艺人之间呢口耳相传的非常有用的这个三效益生菌。为什么它那么厉害呢？就是靠这里面的双专利益生菌才能够养出青春的好体质，因为它里面有专利的代谢菌株跟专利的青春菌株，它就是可以让我们就是整个吃下去，整个人体内的自然从内而外就会散发这种青春的光彩。而且这次我就告诉自己，我一定要清楚的看里面有什么成分。那里面呢有所谓的凤梨酵素，哦，我最喜欢的，可以帮助分解蛋白质，所以现在大家身上都有，可以吃吃看。嗯，好好吃哦，吃起来其实酸酸甜甜的，很好吃。所以你一家大小，不管是长辈、我们成人或是小朋友，吃了其实都很喜欢，而且又这样子，小小一包可以随身携带。所以你每天绝对不会忘记吃它，天天吃，你吃上滋润身体里的好东西，一定会有好结果。嗯，那除此之外呢？它里面所选用的益生菌呢，里面是有5国专利的益生菌，还有20篇的学术期刊佐证。因为就是有这样子大品牌的层层把关，所以就会让我觉得很安心、很信任。而且哦，我觉得大品牌值得信赖的地方，就是它保证2年效期之内有50亿的活菌。所以啊，现在我只要天天吃，其实呢一周就可以养出6倍的好菌，而且呢你长期这样吃一阵子下来，就可以维持住你青春窈窕的状态。一般来讲，的确我们现在生活的生活形态嘛，工作节奏都比较快，而且很多都是以这个办公室工作为主嘛，所以更需要这个好好关心自己的消化跟代谢的状况。所以我想很多人都会想要去买益生菌啊，来这个维持自己好好的消化道机能啊，然后帮助顺畅。但是市售的益生菌其实很多种，很多人常常不清楚如何去挑选对自己有帮助的益生菌。真的，那以下就提供大家3个挑选益生菌的关键。第一个，我们就可以选择有代谢青春酸专利的益生菌，可以来帮助顺畅，然后也可以维持良好的这个消化道机能。第二个，我们就可以选择有活菌保证的。有时候益生菌不是菌数越多越好，也是要保证活菌，有活菌才能定植，才能养出更多的好菌。第三，就是我们可以挑选一些有添加酵素的。我们家消化道分为上游跟下游，上游主要是做消化分解食物，然后酵素就可以将大分子分解成小分子，下游主要是做吸收食物跟排便，这时候就需要益生菌，两者就可以相辅相成。以上提供给大家3个关键，然后让大家做选择。好，非常好啊。
吃日益生菌好像变成每一个人哈、这个生活的必须的，必须是不是一家人从老到小，很重要，对，今天聊到这个，因为顺序或时间不同，就得到不同的结果，是对，像有些人从小呢，可能家境比较不好，现在家境越来越好，结果是会不一样的，是啊是啊是啊，所以不要听到什么对身体好就拼命弄，就是也要注意一些细节的部分。好了，所以我们讲说顺序，好吧，顺序错，一步错就步步错。对，好了，我们今天专家整理很多大家啊平常可能错的习惯，今天把它更正过来，好吧？谢谢大家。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